兄弟们，你们的车在打方向的时候有没有这个嘣嘣的声音？我是真的受不了了，开整吧。提前在网上买好了平面轴承，高尔夫不应该是一汽大众吗？怎么给我发了一个上汽的？问了店铺老板，说是通用的，箱子里面是顶胶，我建议大家一块换掉，因为配件真的不值钱，工时是真的贵。价格明细我放视频最后了。老板说需要拆掉的东西挺多的，拆完以后的样子，弹簧压紧，把顶胶和轴承取下来。都10来年了，转着的确有些干涩。开始装车，我非常期待。兄弟们，真的没有花钱的不是。换完顶胶和平面轴承以后，打方向盘的时候都感觉变得轻了，异响也完全没有了。这一期先到这儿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